一剪梅李清照，紅藕香殘玉舔秋。輕解羅裳獨上蘭舟，雲中誰寄錦書？來雁羽回時，月滿西樓。花自飄零水自流，一種相思，兩處閒愁，此情無計可消除。才下眉頭，卻上心頭。聶風致2026年3月25日。詩境交融，上闕全是秋景，卻句句含情；下闕直抒胸臆，又處處呼應上闕的景物，做到了景中有情，情中有景，以小見大，用眉頭、心頭這種細微的身體感受，寫盡了宏大的相思之苦，把抽象的情感具象化，語言淺白，意韻無窮，全詞沒有生僻字，讀起來朗朗上口，但每一句都有多層心意，越品越有味道，是婉約詞的最高境界。一、歌名與歌詞，現代離婚視覺，灑脫釋言版。歌名：一剪梅，一別兩歡。第一行二小節，對應原詞上闕紅藕香殘玉舔秋，一別兩歡，各自風流。第二行二小節，對應原詞下闕花自飄零水自流，舊情已了，再無煩憂。